他告诉你，很刚暴的人最后是不得善终的。为什么？一定有人比你更刚暴。我们也经常讲一些话，说什么树大招风啊，枪打出头鸟啊，到今天还是这个样子。你要出头，他就把你打掉；你躲起来，他就让你安全了。所以为什么人上一定有人？就这个道理。你说你是最强，是因为你不知道还有比你更强的人，你才说我最强。因为你是最强的，所以那个比你更强的，他一定拿你当目标，他不会打别人当目标。所以最后你一定死在他手上。这些道理都非常清楚的。